够啊，应该够。前，因为我有时候没事，现在大家一定都会上我 Facebook， 对不对？像刚才就有人就是没有办法上 Facebook， 他三天都吃不下饭。然后那就是我忘记什么时候以前了，就我有上 Facebook， 然后就是点来点去啊，点很多人的涂鸦墙，就歌迷的啊，或者自己朋友的，然后都看。突然我就看到一个人，就是我的老师陈伟，他 po 了一个，我对着他 po 的那个内容整整发呆了，对不对？五分钟，就是都就是整个脑袋是空的。他 po 了一个很直接的一个东西，他说：“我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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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概100个真的不懂为什么小雨没有被提名金曲奖这件事情。”我发呆了大概五分钟。我会想要聊这个，不是因为我有什么答案，没有，真的。我觉得我自己个人，其实我很早以前就有说过，就是我自己做音乐、玩音乐、唱歌这件事情是为了你们，为了我自己，而不是为了达到可能某种目的。我觉得那个只是外加的加持、鼓励。那我觉得如果把它太放在心上，会让自己很受伤，写不出好作品，或者是让，对啊，就更多人失望。那也有很多长辈前辈就是会说，哎，小雨你才2张没有入围，还好，我拜托我第8张我才入围。但是其实我懂，可是我自己会想，因为现在时代不同，那我觉得不见得每个人都有机会发8张专辑，所以要怎么说呢？我要表达重点就是，不管怎么样，以后会不会继续唱歌给大家听或什么，不管，反正今天你们看到我喜欢音乐，然后唱歌，然后做音乐，我会一直做下去，也会一直唱下去，因为你们都还会听。一起加油，一起加油！写歌对我来说很简单，但发片对我来说没有那么容易，所以真的要在这里很多喜欢音乐的朋友，真的很抱歉让你们等很久很久。那可是我真的一直都还在音乐上做努力，所以希望你们能够一直支持还不错的音乐。好，这个阶段听完下一首歌稍微休息一下，这首歌是我专辑的歌，你们一定也都会唱，说分手之后。
情，就算这时候有点距离。